坏了没？坏了不？没坏。我不要，我不吃，我不吃。给你俩。我不要，你给我那么多干？这4个拿不吃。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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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啊，我吃吧你。不要。起了灰灰要问那桃子呢？你说那么都吃了。小灰灰正给他打视频呢。正给他打视频呢。是不是辣椒帽子戴上试试？辣椒的帽子，那不是辣椒的帽子我戴不了，我这头大。你上个墨镜我让他戴。啊，别吵！你上个墨镜，上墨镜我说给他戴，不上墨镜我不让他戴。那这个你要吧？这啥呀？就是这上面弄的钢丝球，然后吸我不要，我不喜欢是用钢丝球。没事。哎呀，因为我冷嘛，晚上。戴绿帽子，不是不让出现你买个绿帽子。你来，你买一个。嗯。我给你戴，来吧。辣椒戴上绿帽子，叫辣椒戴上绿帽子。你给他说嘞，你给他买一个，给他买个绿帽子让他戴。现在手底下没有绿帽子。给他烧的那个拿回来，土豆儿，还有苦瓜，还有那个叫傻瓜耶。给他买个屁，买个屁也行，那屁能买，能不能买？现在在新都桥，老郭书法在新都桥。我手机没电了，手机马上没电了，家人再帮忙点点赞。你把这个线给我去偷的。啊？这能偷不能偷？来了。把手机充上电，要不一会儿关机了。这四川，你要不要来呀，老郭书法？我这边海拔高哎，你不适合来耶。我这边我感觉你不适合来。我这边海拔3600，我来这边说话我就跟那个打喘气一样。小马场这有人直播，你看怎么人？我看看。哎呦呵，这这是不是卖咖啡的那个？哎，那都晒了。有人。对，缺氧，这边空气稀薄。来这边吧，你就得随时随地的都得预备着那个氧气，你车上你都得带着氧气瓶还得带着那个治高反的那个药。一旦就是说，头疼啊、恶心啊比较严重的时候，你就必须要吃药，不吃的话，你一时半会儿过不来，你光靠缺氧你过不来。
缺氧只是一部分，就是你缺氧的时候，感觉喘不上气来了，胸。